任何行业有问题，如果那个行业很完美，几乎你看不出来这行业还有什么问题，证明从来不碰它，因为意味着对你来讲几乎没有机会。如果一个行业你发现哇，这行业太乱太糟糕了，是吧？简直可怕，是吧？那就是巨大的机会，你一定要进去，因为你解决了问题，你的商业模式只要能够解决问题，那么你一定有获得成功的机会。假期快乐！新加坡时间2025年10月3日周五晚间的6点整，加密阿尔法与你不见不散。今天我们简单分享一下近段时间的空投资讯，以及眼下值得参与的一些项目。希望假期有余的同时，兼顾一下我们的工作任务，不至于错过比较重要的财富机会。视频将分为3个板块，我会在每个板块标注时间戳。第一个板块是每日交互类型任务，正如大家所见 Get.io 和 ABS 重新进行了红牛的一个任务活动。在这里呢，先绑定一下我们 ABS 的钱包，也就在右上角进行一下登录。一开始第一次进行登录的时候呢，点击连接钱包，它可能会出现 Get 的一个插件钱包，但我们这边选择到其他，然后去进行连接就可以了。然后和我们之前参与的红牛的形式是一模一样的，就是每天签到拿到那2个徽章。徽章在哪里呢？在下面啊，这边。今天是第一天啊，一定要去完成啊，不要忘记啊。然后一共为期3天，一共是6个徽章，每天都可以进行免费铸造。后面2个收费的话，我们就不做考虑，因为只是为了获取它的 XP 点。还有一个是为期5天的一个 Moon 测试网的任务啊，我相信在这个环节当中，很多观众也会好奇，就是有些任务它不太会完成，我们等一下会教一下大家。那另外呢，根据昨天发的官推的信息来看，它的 AirDrop Claim 已经达到了 51% 的进度。虽然我们不知道这个进度是从哪个时间节点开始的，但是我们可以明确的就是它 Q4 季度一定会上线主网发空投。那这是已经既定的事实，所以我们在有限的时间里面就做一下日常的交互即可。面对这里的任务的话，我们用一句话简单概括一下。遇到所有需要审核类型的任务的话，我们都是直接进行假操作，然后不断的点击到一个核验，它这里会慢慢的核验成功的，就是可能需要在这个网页上停留时间久一点。遇到那些一直点核验但没有办法确认的，我们就要去真的做。那比如说，我们给大家举个例子啊，它这里大家可以看到，它是命成你的一个灵魂的 NFT。我们在这里呢，无论进行多少次核验，它确实都不会给通过。那要怎么做呢？点击一下蓝色的这个链接，紫色的链接，避免大家认为我是色盲。然后我们来到这个页面之后呢，连接好自己的钱包，下方呢会看到地板上有一个票券，在这里呢绑定好自己的推特，然后呢完成转发和关注他们的官方推特，就可以去进行mint了。做完这个任务的话，再返回到这一边就可以进行核验了。然后正如大家所见，所有社交类型的任务，我们第一步优先是要点开紫色的链接，就是这2个链接我们先点开之后呢再去进行核验。它第一次会出现失败，然后你就一直不断的去点击它就可以了，就是要不停的试，然后你这个页面呢尽可能就不要关闭，就一直保持打开的状态，然后它自动会核验成功。同期需要进行签到类型的任务还有很多 Lumitala 跟 Moon 的进行一次联合，那么这个任务的话，我们在1个月之前就已经分享过了。你伴随每次签到和收集对应的一个奖励，都会体现在你的 Magic Eden 上面。然后在这里连接好自己的钱包，点击到 Moon 的测试网，它会体现你在 Moon 的测试网下的所有之前mint过的 NFT 啊，或者是你就是持有的东西。那大家正如所见，我这边已经很多了。然后呢，这一个作为 Moon 的生态下融资最高的，每天进行签到，不要忘记。好，那这是接下来的内容，我们来到第2个板块。第2个板块是变阿尔法怎么刷，以及 OKExport 这一期值不值得进行参与。那首先我们来讲一下变阿尔法怎么刷取。很多观众也还是不太会刷，那今天将以纯小白的视角展示一下我每天是怎么进行刷取的。那正如大家所见，我们选择到的板块是阿尔法板块 BSC 链，然后在这里呢点击勾选一下成交额，成交额一定要是排名靠前的几位，基本上是处在前8的这几个位置的代币值得考虑，后面的话你看都不要看了，根本不用做考虑的。然后呢，前8项的话，我们优先级是找4倍的这个倍数。那因为有倍数的话，我们可以少刷很多笔，然后省去一点点的，比如说交易的手续费，对吧？那今天推荐的币种的话是 ALEO， 你注意我的说辞啊，就是今天可能我们推荐 ALEO， 推荐的原因有以下几点，我们将时间线拉至15分钟，注意一下，时间线拉至15分钟，它的走势的话相对来说呈一条直线，上下波动不是很大，那么它就比较我个人觉得它就会比较安全，然后也可以成为我们刷的标的。
但是呢，我们结合到前面的这些情况来看，它在横盘了一段时间之后呢，普遍都会有价格上涨或者是急速下跌的这个情况所在。所以呢，它横了那么长一段时间，那会不会有可能在下1分钟或者下1秒之内呢，它就马上就开始出现一个大的阴线或者大的阳线的？那也是有可能的。所以我们还是要说，就是说没有100%绝对安全的方法，但我们可以就是无限降低这个风险。那怎么去刷呢？我们这边点击一下交易，然后使用限价单的形式，我们要观察我们左手边订单铺的价格是不是一直在波动的。如果出现全红或者是全绿的状态，就说明当下卖出或者是买入的人比较多。我们要学会在左手边订单铺找到买入的合适价格，然后在这里呢选择反向订单，瞄定一个卖出的价格。注意这2个操作一定要做，然后反向价格一定要勾选。如果不勾选的话，你买入还要再进行一步卖出。如果你在卖出那一刻突然之间经历了一个大阴针，那么你这个代币的话就要亏损很多很多，甚至你10个阿尔法都不一定能补得回来。怎么瞄定一个合适的价格点呢？我们这边的话用一个大的框架先跟大家梳理一下。你要记住，在这一个订单铺当中，市场价格越高的越容易成交，越快成交；卖出的价格越低越快成交。举个例子，现在是301以市场这边为主，对不对？301肯定是比29936大的嘛。那这里的话，它就很适合作为一个买入价。我们这边先勾选一下，然后卖出的价格呢，这边瞄定一下订单铺，它是29935，我们尝试修改成为29934，然后这边的话进行买入，这边输入一下成交额，比如说单次先说好，单次的成交额不要太大，就我们瞄定一下，就可能1000到2000是最为合适的，一定不要太大。那随着我讲话这段时间，你会发现它订单铺价格又开始进行更改了。那还是按照我们那一套逻辑，现在是30179比较合适，对不对？卖出的价格的话，我们这边订单铺找一下30179，然后这里去进行到一个买入，然后点击一下就好了。解释一下为什么我要修改最末尾的数字啊？我们刚刚说过，订单铺的价格越高越容易成交，然后卖出的价格越低越容易成交。修改最末尾的数字就是比订单铺的价格更优先高一些。那么这样子改的原因是在于，你的当前委托价格订单就会秒过，就秒批，不然的话你会卡在这个就是一直卡在这个当前委托上，然后它这边会显示一个进度条，你成交了多少，30%、60%、90%，然后再100%，然后呢再进行到一个反向订单开始卖出，卖出10%，卖出30%，那你整体的这个时间其实是有风险的，你时间停留的越久，说一句不好听的，刚好那一段时间就是价格突然之间波动了，那怎么办呢？你的卖出的价格永远都停留在这里，你没有办法卖出，那你只能点取消订单。取消订单之后呢，你拿了这些币的话，就已经遭受到价格波动，然后可能是更低了，或者是更高了。那一般出现的情况就是更低。那这个的话就是一个非常不好的习惯啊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要在市场的均价这边的话，以11为主，那我们就修改成为12；卖出的价格以11为主，我们就修改成为10。就现在是1，我们就修改成为10。买入的价格的话，就是刚刚是，比如说现在是15，然后我们就开始修改成16。其实手续费损耗都是一样的，但这里呢就会更快进行交易。那你懂我意思吗？那我比如说我们现在去进行交易一下，那我们买入1啊，给大家做一下演示而已。你会发现它这里会直接秒过的。那如果你不是按照这个价的话，它就是一直卡在那一边，它就是卖不出去啊。然后这边的话，损耗情况其实都是大差不差的。当然你也不要太离谱啊，就比如说买入的价格已经涨至247了，但你卖出的价格呢仅有245，那你这一来一回的话，肯定损耗就很高了嘛，对不对？你这个想一下就好了。我们尽可能找这种就是买入均价和卖出均价相差不大的情况，然后去进行修改。另外，币安网页端有一个活动啊，通过绑定你的邀请码，然后呢，在网页端注意一下，是我们现在所看的这个页面，网页端，然后去进行到一个交易，然后金额大于$50以上，就能够获得一个账户得到3积分。那么说这个的原因是在于，我们知道，就是很多观众老爷他可能手上不止一个阿尔法的账户，如果你有多个的话，你可以通过这个方式，然后大号拉小号。小号呢给你的大号提供3的币安阿尔法积分。那不过呢，何一姐姐在昨天发推的时候也有明确说明啊，就是说可能对后续的阿尔法有工作室参与的情况呢，要严厉打击。具体打击的形式我们还不知道，但是只能说就是说以后阿尔法可能会比较难。
它可能不单单是出现在认证方面，也有可能是需要通过比如说人脸识别的每一次或者等等等。只能大家就是说能吃就吃了。接着回到 OKX Bot 这一期值不值得进行参与？我有2个疑问点，我会先跟你讲明。那这一期有1500万颗 XP 很可能会打破以往几期，那么划分到一个大毛的这个范畴当中大家一听，这不是挺好的一个消息吗？那好像是值得参与的。不，接下来仔细听我说。参与的快照时间是9月23到10月7日大家可能观众也看到这边又开始开心了。那今天才10月3日，我们还有4天的时间可以刷，赶紧把钱充到 OKX 钱包当中，然后呢去做这一个交易量。好，第一个问题来了，交易量。刷交易量比较简单，但是磨损的手续费要怎么计算呢？你刷多少的交易额对应多少的一个手续费，然后这个手续费并且是非常高昂的。我们都知道 OKX 就算你拿到那个减免的邀请码，也最多也只能减免就是可能30、40这样子。但是呢，你还有个大头在，那这个交易手续费要怎么算？另外呢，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我们观看此次的参与条件，它的要求乍一看余额和交易量，但是呢，你要注意一下这个小字，部分活动参与需要在 X Layer 上质押一定数量代币。那么问题来了，部分活动是什么活动在 X Layer 上质押多少数量的代币那么这就是我的2个疑问点。我自己抛出来的一句话就是，我只参与 BN 阿尔法，其他的比如说像今天的 OKX Bot 或者是 GasL Bybit 那个 BitGet， 说白了这种杂牌交易所根本就不值得进行参与的。你磨损这些手续费，我说白了，它不就值一个阿尔法吗？你别看只有4天，4天你每天要磨损多少呢？我们大家都有刷过 OKX Bot， 你也清楚那个磨损的情况。再跟你说个好消息也不是好消息，就再跟你说一个你需要知道的消息。KOG 被划分到其他类别的那个代币当中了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你100的交易量，KOG 的话，它只能给到你25的交易量，就是1比 0.25。那么我相信这是一个不是特别好的讯息吧，因为我们刷其他类型的代币波动太大，你等一下1000刷进去回来就只有500 U， 那你这个哭爹喊娘去第3个板块是值得参与的项目。好，我们来说一下这个板块的重点首先是打火机 Lighter， 它已经就是全面开放了，不需要邀请码了。然后按照这个官推路线来说的话，第2季分的计划将会持续到 Q4 底。那么与昨天说的 Q4 TGE 的话是完全对得上的那虽然不知道它具体是什么时间，但是呢，眼下还有几个月的时间值得进行参与。作为一个龙2的项目，我觉得还是非常值得参与的那今天要说的话就是做对冲了。我们其实在 ASTR 这个项目当中已经跟大家分享过如何做对冲了。今天呢，我们将取消掉 ASTR 的一个仓位，用这个仓位呢来做一下打火机仓位的对冲。然后这里呢，比如说大家可以看到我的仓位已经开设了，然后我的杠杆呢有50倍，是因为我的保证金比较少，所以我开了高杠杆。大家不要像我这样，就是一定不要学我这样。另外呢，我们在开设仓位的时候一定要设置好止盈止损点，一定要设置好止盈止损点。然后这里呢，我杠杆也跟大家说过，就是因为我资金量比较少，所以我开了这么高杠杆。如果你资金量很大的情况下，你的杠杆倍数一定要调整。好，我们来到 Light 打火机的页面上，我在 STR 开设仓位是卖出做空，因为周末来了嘛，然后机构休息，庄家操盘，所以呢很可能会有一波小的回调，但是我依旧看好它应该会有个短暂的再继续往上涨，所以呢我在这里呢短暂进行卖出，因为我后面要进行调整的。然后我们来到这一个，你是可以借助我们的阿尔法指标平台给出来的相关数据，我们要在这个 Light 的打火机页面当中要进行买入做多，然后目标的止盈点位就可以落在121000，结合我们的阻力点做止盈点的目标点位。然后止损点的话，那这里的参考意义的话就是小一点，我们止损点位的话可以落在找一个回补缺口，然后就在这里119700，然后到12万区间，看你的合理承受范围，然后这里呢去开这仓位。其实主要目的就是为了做它的对冲了，主要目的就是为了做它的对冲。
然后一旦意识到仓位不对的情况下，我们就可以把仓位关掉。但是不要秒开仓位，秒开仓位的话是没有积分的。当然很多观众也在这里也有看到一些推的类型的博主，他跟你分享就是说秒开仓位有一定积分，但是我们不建议这样去做，因为有部分人反映就是有积分，有部分人反映就是没有积分。然后这里是相关大家可能需要知道的一些问题。然后这是关于就是 Light 打火机的，然后创建账户存入具体的金额，你就可以进行买入做多或者卖出做空了。一定要做好 Light 打火机和 ASTR 的对冲，这样的话你就可以吃到2个空头，一个是 Light 给你的空头，一个是 ASTR 给你的空头。那这是我觉得眼下值得参与的2个项目。一定要设置好杠杆，相同杠杆啊！你不要等一下这边开50倍，然后这边开100倍啊！一定要注意啊，杠杆和我们的一个那个止盈止损点位的话，一定要设置好止盈止损点。然后我们团队在设计一个自动交易策略机器人啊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它可以帮助我们在 ST 或者是其他平台当中做自动的一个策略交易。那就省去我们人工的时间了，对不对？你只需要把这个交给机器人，然后它会自动帮你做仓位的设置，然后自动帮你去进行平仓开仓。你只需要就是说坐着享受空头就可以了，我就可以这样明确说。然后呢 ASTR 已经快结束了嘛，因为在10月5日的时候呢，我们同样可以把这套策略用在其他平台上，包括我们刚刚说的 Light 打火机，或者是在EDGX， 然后或者是等等。Backpack 也可以啊，就是背包，因为背包的话每一期都有那个空头的，这个收益还是比较好的。那根据这个，我们提前给大家买一下这个包袱，然后后面产品设计出来的时候呢，我们将第一时间给大家做一下这个分享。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，非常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我们在右上角看到的 EXP， 这个 EXP 决定后面空头的多少，并且不是一次性的，只要我们量化策略一直在跑，就一直会有空头。这里的空头的话，今天我们会涉及到，所以近期呢，各位观众呢也不要忘记每天的打卡以及观看我们的视频，可以得到4000的经验值。同时呢，新手祝福如果有任务的观众老爷的话，一定要去完成，因为这些所有的经验值都将与空头挂钩。另外呢 ，SOIP 的版本我们给大家再解释一下。它现在认证 SOIP 的话有3种方式，一个是交易所注册，使用我们注册链接进行注册，并完成交易所充值。注意，不是充值到我们这里，是交易所进行充值就可以获得 SOIP 的权限。这里呢，只需要输入一下我们的 UID 即可。认证的是 XT 交易所或者是 OKX 交易所。那除此之外呢，还有一种是开通。再者是去购买 Xcopy， 这个 Xcopy 的话将会作为后续的空头发放给大家。我们在这里先说明，如果你想要成为终身会员的话，是需要使用绑定的 SOL 的钱包来进行支付。什么意思呢？只需要绑定的钱包有100万个 Xcopy 以上即可以进行验证。那这里我们点击下去购买，会引导我们进入到这样一个网页，亲测过 0.056 的 SOL 即可以购买100多万的 Xcopy， 价值大概11刀左右。这个成本价是非常便宜的。即使你后面不想要这个会员权益的话，你也可以随时卖掉。这个 Xcopy 的话，我们正如一开始所说，会一直作为空头发放给大家。那另外呢，一旦成为终身会员解锁 SOIP 的功能，我们在后方会出现一个 SOIP 的专属信号群，也就是我们在每一期视频当中都给大家演示的那一个群。该群组是比特币合约信号说明，会告诉你合适的进场时间、止盈点、止损点位、具体仓位的大小，帮助大家更好的开始仓位。同样，每一次开单我们都会提供具体的收益图，在这里还是要做下风险提示，合理的运用平台指标，借以开单减少风险，但风险会一直在，投资需谨慎。